这几个管呀，老了少了都捡垃圾。妈，那不上桃园去干活？我看那边有那家的对象问，我就捡过来了。这你捡了？我咋看你不想去干活呢？哎呦，婷婷，你那这样子可够买一个馍的。要不上俺家去吧，俺家箱子多，我给你拾到。不了，那怕啥？俺家这样子又不要，你看我让了你不还得去捡吗？主任，哎，二大娘，来给个烧锅吃。哎呀，谢谢二大娘。给，那么干还不干活？谢谢妈。那我走了，是吧？二大娘，这天热吃个饼糕真得劲。这就是我卖纸箱的钱买的。二大娘，俺家里电视好坏了，我回去看看哈。慢点。不要太难，容易就像钢琴就像我说的，追不到的梦想我根本不用玩了。为了别人的欣赏，现在还不是下一个吧，反正人家不是目的，你自己快乐可以当做意义。所谓的那快乐，只要在便利最经典推到累了，我在睡，我偏偏不没听到怕了，谁最多想呢？我靠着大太冷，真的疯，真的歌是的了。阿姨喝点什么？哦，看看。老板，那我们一喝的是啥茶？生椰抹茶麻薯。那就是给他来个一样的。好的，阿姨，你稍等。哦，谢谢你啊。嫂子，辛苦了啊！没事。来，这几天的工钱给你结一下，你垫垫。好。这才多了300。你一个人都找2个人干活，应该了，嫂子。该多少是多少，给。哎，收住啊！天热，早点回家吧。好。哎，那我先走了。正好是吧？好的。谢了啊。慢走。老板，有没有老年人喝的牛奶？有的。我想要好一点的。喏，那里都是老年人喝的纯牛奶，好一点的。好，谢谢啊。妈，我回来了，你看我给你买的纯牛奶。你买哪了？这是纯奶，你敢喝？妈，你搁哪弄的这？我变了，没喝了做饭。好。不要怕那容易给想放弃，就像我说的，追不到的梦想我根本不挣扎了。为自己的人生先上山，现在还就是喜欢这样子。呜呼呼呼呼！哎呼所谓的那快乐，只要在便利最经典推到累了，都在睡，我偏偏不没听到怕了，谁最多想呢？我靠着大太冷，听了风，唱这歌是到了。
对，这几天我买破烂的钱。妈，你给我干啥？你留着自己花。我不给你花，给谁花？老婆见过来了，年轻人干有你的事。妈，那怕啥？就像你说的那样，咱用自己的双手挣钱，不丢人。妈，给，这是我发的工资。我弄啥？前段时间你帮了你了吗？帮啥的忙？几个小孩不算帮忙，我不要。妈，要不咱俩换换？你就当帮我存着，你知道我存不住钱。傻孩子，不行，吃饭。